这跟老人吃的饭，我从来没有见过。在安徽歙县呢，有一个十分特别的村子，距离县城仅有10几公里，千人大村。没想到这里呢，居然还过着60年代的生活。卖高科技产品的来这里呢，掉头就走。这个小学不知道倒闭多少年了，现在属于这个废弃状态。潘岭小学，我观察了一下，这里最好的交通工具应该就是这边停的一个三蹦子。那么我很想知道，这边的人究竟是如何过着80年前的生活的呢？上千人口的大村啊，这是安徽深处，我感觉他们过着60年代的生活。看到没有？卖东西都是拿这个摩托车驮着卖的。照你卖的这是毛豆腐是吧？啊，臭豆腐2种是吧？这个小学不知道倒闭多少年了，现在属于这个废弃状态。潘岭小学，南园口中心学校，潘岭小学。这里面据说藏着好几个村子啊，老村子啊。要巷道呢，只能走一些电瓶车、3轮车，汽车走不了。竹子工艺，挂一挂搞抖音啊！哎，手工制作。对，挂一挂这个东西好不好？挺好的啊，这个东西挺好。营养好不好？这是您自己制作是吧？自己制作的。哎，保护这个水管是吧？是啊。对，挺好的。这个东西好不好？好。这里的房子看见像是60、70年代的房子是吧？60、70年代的房子很有意思啊。50年是吧？这种风格的房子现在很少见了。这个阳台建的是真是，这叫飘阳台，看到没有？如此之薄，就放点东西都相当危险。这个房子就建在这个上面。从那个老楼过来，我们看见啊，这里人主要的出行工具就是这个3轮跟电动车，基本上全是这样，3轮电动车。这些房子都非常非常的老旧了，没有看到一栋新房。看，60年代的。小卖部门前还养了很多的花，这就是这里的商店啊，看一看，是有一节对开的商店，就是这个样子。即使后面这个历史建筑也只有60、70年代的历史。张成立宅，这是当地村民说的，看起来像100多年，实际只有60、70年代的历史。哎，依山傍水的老村子啊。就这样的房子里还住着人，电动车还在家里放着，门口还放一把座椅，没啥干，欣赏欣赏风景。农村的厕所是这个样子的，看起来很先进。有的房子就是跨着天桥而建，跨着一条水道而建，看到没有？晚上睡觉做梦也能梦见一条小河，梦见自己在小河里游泳。看这些阳台。都是凌空而建的阳台，老房子。卖东西还是这种的小车，这个很少见了，这些年卖的还挺全，菜饼是饼都有。哎，哇，好老旧的房子。这个饼多少钱了？我买个饼2块5。2块5。对。这里的房子虽然比较老啊，看看，但是人家这里还用的是自来水，看到没有？自来水我看见这个上面有个村委会的标志。这个潘岭村呀，属于南平村，看见没有？保底20元，负责人还是张国荣。水量每用户是50吨，超出了还要另收费0.6元。无论是2轮还是3轮，到了这个位置呢，必须得全部掉头，因为前面根本过不去。再往前走呢，就全部是这样的窄路。透过这个大门呢，看到里面垛了很多的木材，很难相信啊，这里人还在烧木材。
这种60年前的火炉子谁见过？我相信这个东西现在应该算是一种60年前的古董了吧，太原始了。村里最大的广场啊，一般都是在这里集会的。看见一条狗对我非常的不友好。村里洗衣服应该都是在这里。哇，这不仅是一条排水渠啊，更是人们洗衣服、做饭、吃饭那个地方。夏天还可以来这个桥底下睡觉，听着潺潺的流水声，晚上还梦见了水。村子的房子建的密度特别的大，很多的老宅。张美玉宅，2口棺材，我的天哪，真吓人啊！这里面在叫，在叫，大家我要过去找你了啊！这老宅现在十分的古旧啊，你看有几百年的历史，青苔还在上面。大哥买一块豆腐进去，哇，玉后古幽，你看，孟中岳写的，这个写的是什么酉年了？就这样的房子现在还有人在住着，门缝很大啊，这起码有60-70年的房子，人们大部分都是住在这样的房子，没有一栋窄新的看见。顺着小路进去，哇，其实很多老房子都废弃掉了，这房子也很特别啊。你看，生活在一个山水交叉的地方，哇，随便一条路都可以下到河里，任意游泳。哇，这是一条古道，应该总叫沿山上，就不知道去到哪里了。应该是说据说通往山上一个村子，这村子还有1户人家生活，非常的奇怪啊。你看，依山势而建的这种地窖，储存一些木材。哦呦，就这样的房子看到没有？建在2道水道的交叉处。这家人家是真有想象力啊！你看那些老的灯罩，看到没有？那个房子灯罩还是老的。走上来才发现人家这个建筑不简单啊，上面竟然还有阳台了，这家家都有阳台基本。看这阳台，你以为是站在1楼，实际上是站在2楼上，实际是这户人家的2楼。据说沿着这条古道上去啊，还住着2户人家，我不知道这条古道叫什么，我给它起了个名字叫汪精灵古道。咱们就从这里出发吧，真是不知道这些人住在上面干啥。但说实话，这风景真是不错啊！走了200米都受不了了。这应该是这村里面最孤独的1户人家。坐这里看，离村民都很远啊，但是它这个很清静啊。前面就是一个大坑，出行呢全靠仅有1条的小路，不好说什么。走吧，这风景是真好啊！只可惜的深山里，现在已经很少有人愿意来这里居住了。我的个天哪！那是个100年前的马厩嘛，纯木结构的，难以置信啊！现在还有这样的房子，天哪！从那边上来还发现还有人在这里住着，这真是东西全是要肩扛手挑的啊！哇，那是个什么玩意儿了？好奇怪呀！塑料袋里装了很多东西，应该谁会挂在那个树上呢？哇，这真是森林中的森林啊！关键人家这家人对联还挺特别，只有1副横联，南北。由于收到信息这里要下暴雨，所以我们只好下山。这边最有特色的就是这个马路啊，看这个马路，下面是这块是悬空的，就这样建起来的。说实话，我走在这个上面还感觉有点害怕。看一下，这里很多姓王的，比如说是王玉华，但是呢，这里姓张的更多，基本上是一个家族聚居的一个村子啊。
张氏的应该是。你看这个房子神不神奇？看到没有？这每次回家，我都要跨过一条小河。我的个天哪！这个小河，看看有多深，5米深。我的天哪！这要是晚上的话，特别容易摔下去。就包括我现在，我也不一定能上去。这个门实在是太危险了。这个村子呢，就2、3家烟酒铺，你看，这是个烟酒日杂是吧？这是靠里的一家，我们从外面看，已经废弃掉了。烟酒店、小学都是有的，千人大村啊，这是里面垛满了木材。最有特色的房子应该就是这间了。我的天哪！这间房子不能进去了啊，已经彻底废掉了。这是个古宅，但是其呢屋顶已经没有了，这存在一定的危险性，因为这自媒体是不允许拍这个危险的地方，担心人去模仿。这是张继路宅，听说这是2兄弟啊，非常有钱。看见那家人那个卫星锅没有？我的个天哪！这个卫星锅感觉像它接收这个外太空的信号一样，直径大概有1.5米左右，真庞大，跟那个门一对比出来了，非常庞大。这上面还接了好多东西啊。其实上在农村是现在好像不允许用这个锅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不允许用，肯定有一定说法。家门口基本上都有很多的这种柴火。这边的人我没看见炭，应该是还是烧柴，要不就是把这些粗一点的木头呢做成木炭那样烧。这是他们这边的一种工艺啊。木炭我是不会弄。我的个天哪！这边整个的房子全部废弃掉了，全是豪宅。我的天哪！这个已经是个危险房了，不能靠近啊，咱们离远点。大街顶了。哇，家具还在啊！你看。那个画还有上面的杯子、老桌子还在，60年前的。这是大街顶上面那个床也很值钱啊，像是清朝那个时代那种架子床，不知道能看见。我数了一下啊，从这边沿街数，大概有这么几十栋废弃的老宅。这很可惜啊，这些老宅当年也都是非常厉害的啊，有钱人才能住得起的。你看。又看到很多的柴火了吧？普通人是住不起这种豪宅的。看看，这口什么东西啊？这口井应该是磨盘，驴拉磨盘用的那种磨盘。在这里其实主要感受这个徽派文化啊。你看，它这些房子建的还很有讲究啊。随便一个农村，不管有钱没钱，都把它搞成歪门邪道。这是不是？这块是平的，那边是歪门。有没有这个风水的讲究都要这么盖，或者有没有钱，这是一种讲究。走在这个地方发现一个问题啊，这里电动车都上不去啊，从这里开始有台阶了，你得迈上去。前面虽然是平路啊，这应该是几十年前那种猪圈还在，但是现在不养猪了。我没看见这里养动物，不知道为啥。是猪圈吧？这种猪圈多见于上世纪60年代的农村。下面养猪，上面放木材。这个老人吃的饭，我从来没有见过。这笋跟腊肠，这是臭豆腐吗？黑的？不是笋是吧？哦，对，那谁说了哈才背了，关键豆腐长那个说。对，谢谢你啊。很奇怪的一点呢，是这里明明叫潘岭村，但是这里房间上挂了很多牌子，都是姓张的。一个连5000块手机找不到的地方啊，堪称世外桃源。像这样的地方，你免费给你来住，你愿意来住吗？